大批游客挤在栏杆旁抢拍钱塘江天下第一潮，下一秒却乐极生悲。突然一个大浪袭来，来不及闪躲，手机瞬间被冲飞。另一边更惨，浪头直接翻越护栏，围观群众几乎站都站不稳。2024年农历8月17日啊，中国浙江省第一大河钱塘江，中秋节前后都有各种变化多端的大潮，今年又碰上台风来袭，潮水威力大增，就怕游客聚集岸边酿成意外。钱塘江观潮风景区19号下午紧急关闭。中国华东地区罕见一周内迎来两个台风。欢迎来上海看，两个台风，一个中秋节。还有一个在工作日早公司，移动速度飞快，堪称台风界飞毛腿的葡萄桑，在上海二次登陆，带来的雨势相当惊人。这就是南汇地铁哦。南汇地铁站水淹快到成人膝盖，停放在地铁站前的脚踏车和机车通通泡水。20号早上上班时间刚好是风雨最强时候，上海浦东区和奉贤区6小时累积雨量超过300毫米。暴雨狂下，即使出动上百辆抽水车，还是难防淹水。几乎所有市区道路都淹成河流，不论开车或骑车，都像在开船。上海黄浦江水位也持续暴涨，到达红色警戒线。镜新闻王杰、吕家涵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